我今天要一个人飞去日本啦！浅草寺走路大约3到5分钟内，直接到我的饭店楼下。我打算到这个红绿灯中间去跟哥哥通电话。来喽，我要开喽，我不管了。我在涩谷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我是伟伟。看到我一个人就知道，今天不是惊喜就是整人。但是呢，聪明如雪的你们，一看到标题所示就知道，我今天要一个人飞去日本啦！久违了。我这一次的目的地呢是东京，真的是自从看到日本开放自由行之后，就超想去的。我心里就很挣扎，很犹豫。然后这时候我心里就冒出一个小恶魔啊，不是，他是天使，就那个小天使就说：“喂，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，飞吧！”所以我就告诉自己飞吧。我就直接下单了一张4天后的飞机，真的是超级无敌临时的，好不好？等一下，那个哲粉们不要激动，不要生气哦。我真的是给你们秀秀啦，来，有感受到我的秀秀了吗？因为我的工作事项呢，都已经跟小帮手们这边串通好了。串通这个字好像他们是共犯，就是呢，我们已经安排妥当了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哲呢，他是有他的既定行程，不会过于的辛苦哟。我也有我的部分，好不好？我告诉你们，我光是脚本就已经写个7、8部嘞，所以我也很辛苦啊，只是，就是你知道的，还是蛮开心的。那我们现在想要看我去机场以及更多我在机场相关的一些事情，可以点一下右上角的资讯卡去看一下。那现在我们准备出发去桃园机场之前，来去看一下这吧。好的，在刚刚小眯了一下，因为我真的太困了。我觉得这2次韩国跟日本，我都是那种大半夜，然后没什么睡觉，但都是搭一早的飞机，然后我的睡眠时间本来是那种2、3点，根本就不需要睡的概念。那我今天搭乘的是星宇航空的经济舱，然后我蛮幸运的是，我在起飞的4天前自己下了机票，然后那时候的来回机票是15000块左右。然后以现在目前就是所以动辄就要2万多块的机票来说，我觉得我好像蛮幸运的买到了一张还不错的，因为我昨天晚上还在想说，会不会就是有更便宜的价格释出，所以我就去查了一下，没有，是我这一班还要19000。我还有这边的话有预选一下我的座位，我这次有给自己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的脚非常的长。毕竟我是有177公分的人类呢，所以我就帮自己呢选了一个加长型的前面的座位，然后我隔壁2边是没有坐人的，所以我今天就可以蛮轻松自在的在这边拍摄。然后我们餐上啦，我觉得搭星宇他们的餐有一个很棒的，就是他们这次跟胡同烧肉合作的餐盒。吃烧烤吧。还有优格跟小青菜的基本的飞机餐。顺利登上车了，我搭的是京成电铁的 Skyliner，OK， 然后前往我们的京成上野，就要坐日本的地铁了。
OK， 经过了非常快的时间，我们到了京城上野。然后我等一下我的饭店在浅草，然后我就要搜寻我要怎么去，这超好用的，大家如果来真的可以载一下。到了，这边就是往浅草的方向了。然后我就是东京银座线，这张上面就有写说这班车在3分钟就到啦。我有点忘记是左边站左边还是站右边了，因为他们的电梯好像是站左侧，等车站右侧的意思嘛，偷看旁边的。有了，车要来了。顺利抵达浅草了，阿萨库萨。然后现在呢，要走去我的饭店。OK， 有点微累，小休息一下。我现在走到我的饭店，大约要5分钟的时间。其实我们现在经过的这里啊，就是浅草的商店街，超多人的。其实，哎呀，我是不应该往商店街里面走进来，有够多人的。哇哦，冰淇淋，它这弥漫着一股甜甜的味道。但是不行，我现在不能受到这些诱惑。OK， 我们专心走路，饭店见。你现在在跟我开什么天大的玩笑？我刚刚刷卡进去，里面有人，这是什么啦？我到底是被整了？好的，心情平复下来之后呢，每一部影片的脚本还有我真的在台湾都写得干干净净的，写得很好，就是才有办法回归到我们正常的 vlog 我应该要进行的程序。那我们现在进行转换心情，回到我们的 room tour。想要知道我刚刚到底发生什么事，可以点上右上角的资讯卡先去看一下。那来吧，我今天居住的是我们的李士满 Richmond 的 hotel， 就是一个城市酒店、城市饭店这样子。然后呢，简单的这边有个小衣柜。然后这个的话，基本上日本的酒店跟饭店都会必备。这个就是一个衣物清香喷雾，因为这边很常吃那个居酒屋都会有烟味。OK， 然后这边插了卡之后呢，底下竟然有熨烫机耶！我刚研究了一下，它就是可以烫裤子。它这边就有写说可以烫裤子，你可以烫你的牛仔裤、西装裤啊等等的东西。我们先看这个好了，先看浴室。等一下。放了行李打不开浴室的状况，在日本很常发生。我已经觉得很甘心了，就是有一个不小的浴缸，因为日本的浴缸那种都超小，但它还 OK， 就是可接受范围。免治马桶，而且是 Panasonic Nanoi 的吹风机。接下来就要进入的是房间，噔噔噔。其实我觉得 OK 耶。这边就是一个办公区，那我刚刚早就已经在这边做了很多的事情了。重点是呢，这一间房间为什么吸引到我？是因为熟悉的，它有2扇窗哦。然后我这次住的是9楼，加啦！这间饭店的 view， 这间饭店的 view 不错哎。这个就是著名的浅草寺。浅草寺走路大约3到5分钟内，直接到我的饭店楼下，还不错吧？我觉得很棒。雷门就在那边，然后浅草寺在这边。价格上的话，这一次我住了3个晚上，是21000日币。以我现在的汇率的话呢，大约是4200块。那除以3个晚上，我一个晚上是1400元，普普通通。然后 CP 值我觉得中庸这样子，但是地理位置很符合我，需求也很符合我，我觉得这样就 OK 了。1400块一个晚上，然后不含早餐。那我们现在就要趁着太阳还没有完全下山之前，我要前往东京热闹的地方涩谷出发。超级无敌多人的！我刚刚呢有录了一段那个红绿灯过马路，因为这边最著名就是这边有一个交叉口，然后有非常多的人会在这边行进，然后呢超级密密麻麻的。搭计程车从浅草过来大约要花6400块日币，还蛮贵的，台币1000多块。我现在算了，大约这个红绿灯有30秒左右吧。然后呢，我打算到这个红绿灯中间去跟哥哥通电话。好，那我们就等下一个红绿灯。
打电话给哲哲喽。喂，哥哥，你在干嘛？怎么了吗？啊，我在看电视啊。你在看电视哦？哦，我在外面吃饭啊，然后我想要开个视讯给你看呢。不是跟朋友吗？来了，我要开了，我不管了，我开了，哥哥。怎么了？我在涩谷啊。等一下，你昨天晚上不是在家吗？我今天清晨去的。不是才刚送你生日礼物去韩国吗？哎，对，我才刚去一趟韩国呢。满满的。哦。你知道良心怎么写吗？黄庭伟，良心怎么写吗？我知道，但所以说我哥哥，我跟你说，我这一次特别准备了，拍了6到7部的影片回去哦，交作业，有没有很棒？你也知道我做事最负责任。好，我跟你说，我跟着观众等着看，究竟是你的日本精彩，还是我的韩国有趣？哦。如果你的日本比较精彩，你的日本认数比较高，我就帮你出机票钱。好，没有问题，我只好再过一次马路给你看，哥哥。跟我一起过马路，各位观众跟我一起过马路。耶！我真的觉得荒唐到极点，不可置信。哥，那个，这间店看起来不错哎，哥，拜拜喽，拜拜。我直接挂他电话可以吗？大家应该觉得我是一个满诚意在拍这些影片的吧？我绝对不是来玩，我是一个以游玩出国之名行拍摄出差之实，有吧？你们都有感受到吧？所以那个 like 是不是要按下去？我这趟机票就哥哥出哦。好了，就先这样，大家就好好欣赏一下我拍摄的美景吧。好了，刚刚逛完涩谷了。那其实涩谷呢，一直都是我为什么会挑去那边打电话给哲哲，因为那边是哲哲最喜欢的地方。但是那边对我而言，并不是一个那么好逛的地方，因为对于大家应该知道我就是一个吃货吧，所以呢，我就想要吃东西。那我现在就来到了这个叫竹下通，而且它上面那个招牌，上面的招牌可以看到自己，好酷哦。竹下通啊，基本上也是我来到东京必来的地方。然后重点是来这边可以吃日式的可丽饼，所以我现在就要去买一只日式的可丽饼来吃。台湾鸡排，它卖多少钱？470块日币。那台湾比较便宜一些。好可爱哦！它就这样小小的摊贩，然后再卖鸡排。相当琳琅满目的，这边全部都是不同的口味，但其实就是不同的组合搭配啦。有冰淇淋的，有蛋糕的，也有咸食哦，咸食在这里。还推出了这个那个什么大耳狗吗？大耳狗，可是没了，挑一款来吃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旁边有个小朋友哭超惨，我在旁边拍了一下限动跟照片，然后大概哭了5分钟，都哭得超凄厉。那我这边点了一个，它是能多益的巧克力酱喷草莓，还有卡士达酱。这边的可丽饼跟台湾很不一样，就是它不是那种脆的像饼干一样。它是软的。依照往常的话，我来日本吃的第一个东西通常是便利商店的鸡排，我还没有吃到，因为我今天都在忙。好了，没关系，为了就是带更多好的影片给大家看嘛，对不对？让大家可以跟着我一起旅游，对不对？你看后面这间店多可爱啊！大家如果有来竹下通的话，可以选这间吃哦。我吃的是145号。那个小孩子被推走了，还在哭。好了，那么呢，我们日本自由行今天这一部就到这边啦。想要看更多的后续的话，后续还要再推出给大家看，大家就敬请期待喽。那么黄兄弟让我们当为我们路人，下次见，拜拜。